就是一重逻辑、两重逻辑、多重逻辑。那再来就是说有连集跟交集，有没有？偶尔跟 and， 对不对？哈，啊，大概逻辑这几种了，哈，你大概会用的话，用来用去，管它是在函数里面还是在 VBA 里面，其实有的时候我是觉得它是一样的东西，只是说你用不同的工具去解决这个问题。在这边用内建函数是一个工具，也可以。那用 VBA 也是一个工具，也可以。那只是说哈，哪一个时候呢，用哪一个方法去解决问题会是最好的。好，你也不要说一个小问题你就一定要写程式写 VBA， 不用了哈，反正简单的事情你就简单处理。但是如果太复杂的事情你要用那种函数就没有吧，没有你还是没办法解决。这时候你就一定要能够懂得一些 VBA 可以解决你眼前的问题啦。反正就是前提就是你是一个武林高手，你就招要够多啦。你如果就那么几招，你就马上就没办法哈，哦。OK， 就用完了，那后面没有办法完成，你就只好慢慢来了哈，哦。OK， 那首先的话，第一个哈，这个老人津贴是说这个老人要满70岁，而且包含70岁。另外第二个他的第二个条件是他要住在台北市或者新北市，只要是北市哦，所以他会有一个会有。年龄要是一个条件，户籍要是第二个条件，而这两个条件是要连要交集的，要同时70，而且是台北市或新北市，所以这个户籍里面呢，这个年龄跟户籍是要交集，然后呢户籍里面呢要连集，就是在 and 里面还有 or 啦。 OK， 好，所以这一题稍微比较复杂一点点，但是我想如果这些东西你都可以克服的话，以后再复杂的逻辑也都没有问题，反正你马上可以把那个逻辑归纳出来，马上可以把你想的东西变成一个公式的啦，我想这也是需要培养的。 OK， 那这个地方第一个我们来看重力，那这个地方就是这个人的体重是45公斤，可是他标准体重应该 57.4， 所以呢他应该要增胖，有没有 27.6？ 基本上主要是看这里。如果说它的增减体重百分比里面是大于5%，表示过瘦。然后呢，低于-5%，表示过胖。那都是不标准。所以呢，这个逻辑应该是这样，就是正-5%不标准，这个方向跟这个方向，这个是5%，然后这个是-5%。那这个以上跟这个以下，好 ，OK， 特别注意哦。如果两个一定不会交重叠的话，那这叫连集，请你用偶尔。OK， 第一个逻，不过这一题能，如果说我要换个方向，我如果不用偶尔我用 and 可不可以？其实也可以啊，我反换个方向，这个跟这个的中间表示标准，其他的就是不标准，也可以用 and 哦。OK， 所以这一题的话，基本上我们可以做两种逻辑练习，一个是偶尔，一个是 and。 那要怎么做那当然我们第一个习惯上是插入一个函数嘛，一样是逻辑函数，逻辑函数用 if， 那里面的话如果有偶尔或 and 啦，我习惯那你可以在前面再点一下再插入一个函数，不过我习惯上直接打一个偶尔就好了，因为它如果还在插入一个函数就变成视窗切来切去，我不太喜欢，直接就打一个偶尔。偶尔什么呢？如果这个储存格里面资料如果大于 5%， 好 ，OK， 第一个条件，或者是怎么样呢？它小于第一个第二个条件逗点一下，所以你就按个逗点，这个一样是 J4， 如果是小于负的 5% 的话，好 ，OK， 那表示什么呢？这个或这个是什么呢 ？True， 表示不标准，对不对反之就是不标准，所以就是不标准。反之的话呢，就是标准。OK， 然后按确定之后的话，向下填满。OK， 那这个是，这个是偶尔，用偶尔的方式。那如果说我今天要用什么 end 可不可以呢？其实也可以啊，插入一个函数。if，
好，那这边的话，当然打一个 and， 因为我要抓的是什么呢？标准的、哦，哪些是标准？好，那这个地方当然就是一样是 J 四，啊，如果我是怎么样，它应该是要小要交集啊、哦、，and 是交集，然后重叠的地方哦，它应该是什么？小于，其实应该是等于啦，小于等于 5%， 好，有没有？小于等，有没有？小于等于 5%， 而且逗点，第二个条件要是 J 四怎么样？要大于等于负的 5%， 有没有啊？记得哦，如果是 and 的话是重叠的地方哦，重叠的地方就是我们要的逻辑，那是什么呢？就标准嘛，哦，反之的话呢就不标准。哎，有没有两个做出来结果你会发现公式好像完全不一样哦，而且好像想法完全不一样，南辕北辙，可是结果会不会一样呢？向下填满，放开，哇，居然一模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好一样了，反正也许你思考的方向不一样，但是结果会是一样的。就跟刚刚我一直强调，不等于有没有 VBA 那个不等于啊？哦 ，OK， 小于大于那个 true 跟等于 false 结果是一样的。好 ，OK， 所以这个概念你要清楚啊，不然有时候你脑筋转不过来啊。有时候即便是对的东西，你也把它想成不对的哈。所以特别是一，偶尔好做做看；二，请你用 and 做做看。那最后当然哈，我们有一个 VBA 啦，好 ，VBA 前面讲过，看最好是什么一键完成，要不然的话哈，你可以用插入一个函数，这个函数也许是什么增减体重百分比函数。给他一个增减体重百分比，自动帮你算出结果来。OK， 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哈，试一下。那这些逻辑哈，如果你都能够很清晰的，而且很快速的把那个逻辑先理出来的话，我相信以后你工作里面哈，很快你的答案就出来了。因为这些东西工作里面不断会重复出现啊，那主要是看你要判断什么输出什么吧，哦，大概就这样。但是，基本上像函数啊，只能解决那个资料的问题。如果你要换颜色哈，什么有一些比如标准不标准颜色不一样的话，那这个地方你可能就是不就是用它里面的什么，就是，用设定格式化条件，再不然你可能要用 VBA 哈。